纵横热点，畅谈天下事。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11月10日。最近，蔡英文在两岸问题上动作频频，十分嚣张。据悉，蔡英文不仅在双十发表赤裸谋独的讲话，而且再度天价向美购买军火。除此之外，他还公然宣称对美协防台湾有信心。显然，蔡英文的这种恶劣台独行径，不仅会把自身和民进党推向死地，而且也会把整个台湾置于战争的危险境地之中。在辛亥革命110周年之际，以蔡英文为首的台独分子却公然抛出所谓的两国论、互不隶属等言论，实在是令人可耻。蔡英文等台独分子的恶劣行径已经到了无以复加、罄竹难书的地步。不过，对于嚣张的蔡英文和民进党当局来说，报应很快就要来了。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台湾属于中国的一部分，这是国际社会公认的事实。然而，民进党当局却接连在该问题上挑衅大陆，甚至蓄意勾结美国等西方国家，企图以武谋独。今年12月18日，台湾民众将就关乎民生的反对莱猪进口、重启台湾、第四核能发电站等4项议题进行投票。从目前的民调数据来看，多案将会大概率通过。显然，这都是民进党当局摒弃人心、损害台湾民众利益的报应。以莱猪案为例，根据国际研究与临床显示，食用含有莱克多巴胺残留的肉品后，可能引发各种中毒症状。对此，中国大陆和欧盟均拒绝莱猪输入。然而，民进党当局为了一己之私，弃台湾民众切身利益于不顾，坚持开放美国莱猪。不过尴尬的是，美国政府除了承诺之外，并没有给台当局任何实际好处。如此来看，民进党为充当美国抗衡中国大陆的棋子，最终不仅损害台湾利益，而且连美国也不会理睬。说到底，如果民进党想要改变现状，还是要回到两岸同属一个中国、和平统一的民族立场与两岸政策上来。众所周知，两岸终究是要走向统一的。随着民进党当局的持续挑衅，两岸统一的那一天可能会提早到来。那么，大陆是否有祖国统一时间表？对此，国台办近期给出了答案。据报道，10月29日，第4届国家统一与民族复兴研讨会举行。国务院台办副主任刘军川在视频致辞中表示，统一后，台湾的财政收入尽可用于改善民生。他强调，统一后，不仅台湾的和平安宁将充分保障，经济发展也将得到充分增进，民生福祉将充分提升。除此之外，台湾同胞也将共同参与全球治理和人类命运共同体构建。过去多年中，在民进党当局的高压统治下，台民众早就忍无可忍了。一旦两岸完成统一，对于2000多万台湾同胞来说，是再好不过的事情了。对于刘军川的相关言论，台湾著名政论家邱毅指出，这次谈话代表着大陆对统一行动已有时间表，并做好万全准备。目前的不动如山，只是为了即将到来的雷霆一击。在邱毅看来，过去多年大陆基本从未提及统一后的台湾治理，所以这次谈话或许是重要标志。值得注意的是，民进党当局为了反公投，竟然硬扯抗中保台。据悉，包括真爱早教、重启核四、反莱猪公投绑大选，4大公投案将于12月18日进行岛内投票。从最新民调数据来看，4案通过的可能性比较高，所以目前民进党当局只能尽力抵抗来自国民党的压力，甚至硬扯抗中保台。对此，国民党南投民意代表许淑华指出，露营旅打抗中牌，两岸关系越趋紧张，民众已听腻了。毫无疑问，
两岸统一是历史大事，是绝对要完成的民族课题，所以两岸人民不会允许民进党当局这样的蛀虫侵蚀中华民族的核心利益，台独注定是死路一条。希望蔡英文等人明白这一点。随着民进党当局不断挑衅大陆底线，公然违背一个中国原则，解放军军机开始对台海进行常态化巡航。然而民进党当局不仅不知难而退，反而继续勾连美国对抗大陆。据悉，近期蔡英文在接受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采访时，竟主动承认美国军队存在于台湾，随后引起轩然大波。显然，蔡英文就是妄图通过美国军队存在于台湾来恐吓大陆，他以为大陆会就此罢手，停止军事行动。毫无疑问，这是做白日梦。解放军将持续对台独分子展开行动，如此下去，两岸距离战争有多近？对此，近期岛内103岁的统派精神领袖、台军退役上将许立农对媒体道出了实情。他表示，台湾职业军人都知道，两岸军事实力太悬殊，根本打不过，也不愿白白牺牲。在他看来，即使美国愿意介入台海战争，多半也是以失败告终。所以美国近来一再保证对台湾有着所谓坚若磐石的承诺，最多只是出售更多更精良的武器，加强台湾自我防备的能力。因此，民进党当局还是要心中有数。除此之外，更令蔡英文和民进党当局心惊的恐怕还是一份民意调查数据。据悉，一份调查数据显示，若大陆武力犯台，年轻人认为台当局已做好非常充分准备比例是 0%， 所以不难看出，尽管民进党当局不断吹嘘自己、吹嘘美国，但实际上，台湾的年轻人比谁都清楚，台军是根本无力抵抗解放军的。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中国大陆必将收复台湾，民进党当局是蹦跶不了几天的。而一旦民进党当局失去了被美国利用的价值，那就会像垃圾一样被丢弃。除此之外，还要背负历史和人民的唾弃。过去几年中，随着美国政府对中国的态度急剧改变，导致了诸如中美开战或者中美发生冲突这种话题总能被国际社会广泛讨论。据报道，今年5月份，美国海军陆战队司令戴维·伯杰就曾指出，中美之战并非不可避免，但同时他也认为，两国之间的竞争仍将继续。除此之外，美国参谋长联席会议副主席约翰·海顿曾在9月13日表示，我们的目标是永不与中国开战。在他看来，如果中美开战，将摧毁世界和经济，是所有人的灾难。中国虽然是竞争对手，但经济规模巨大，也需要与中国合作。不过就在最近，这位美国参谋长联席会议副主席再次发声，强调他们已经厌倦了打仗，不想和中国、俄罗斯、伊朗及朝鲜开战。在10月29日的一场公开会议上，他表示，在阿富汗和伊拉克开展长期行动之后，美国根本不会寻求新的军事冲突。与此同时，他也指出，美国打算继续遵循实施预防性进攻的军事行动理念。美国作为全世界军事实力最强大的国家，理论上说是没有任何一个国家愿意主动进攻美国的。然而就在美军重要人物开门见山后，美国总统拜登终于表态了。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11月2日报道称，拜登当天表示，他不担心与中国发生武装冲突的可能性，并称自己已向中方明确表示，中美是竞争，而不一定是冲突。有意思的是，就在拜登做出这番表态之际，其在国内的支持率跌至任期内最低，甚至超过70%的受访民众认为，拜登带领下的美国
正在错误的道路上走着。所以，拜登政府应该更多考虑为了美国民众的福祉而服务。在21世纪的今天，美国应主动摒弃冷战零和思维，正确看待中国和中国发展，并与中国建立良好合作关系。只有这样，才能真正有利于中美两国人民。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台湾属于中国的一部分，这是国际社会公认的事实。然而，部分美国政客却不断在台湾问题上对中国进行挑衅，以达到继续分裂两岸和掣肘中国的卑劣目的。对此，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近期再次就台湾问题明确警告美国。10月31日，王毅在罗马会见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他表示，台湾问题是中美之间最敏感的问题，一旦处理失误，将对中美关系造成颠覆性、全局性破坏。此外，王毅还奉劝美国要把一中政策真正落实到行动上，而不是说一套做一套。实际上，在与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举行会晤之前，王毅已经在参加20国集团峰会期间表态了。王毅指出，台湾是中国领土的一部分，这已经成为国际社会的普遍共识。台湾除了作为中国的一部分，没有其他的国际法地位。与此同时，王毅指出，美国等部分国家在50年前就阻拦不了一个中国原则，在21世纪的今天更不可能得逞。不难看出，中国反对台独的态度不容挑战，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决心坚定不移。对于近期美国政府在台湾问题上的不正确态度，中国人民大学国际关系学院教授金灿荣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此前美国的一个中国政策就是有两面性的。美国的一中政策有个前提，就是希望中国大陆不要采取非和平手段解决统一问题，但显然这是不可能的事情，中国大陆绝不会答应，因为在必要时间点，可能真的要通过武力才能够实现统一。不管是近期美国还是欧洲推出一系列新动作，说到底就是想让中国人民吞下损害国家根本利益的苦果。但在21世纪的今天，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奉劝部分西方国家早日抛弃幻想。本期到此结束，下期再会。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喜欢请订阅关注。